你不要再吃梨子了，乱弹琴。吃梨子？是啊，你咳嗽就抱着梨子啃，这怎么能行呢？太寒了。不是说梨子可以止咳吗？你听我说完。梨子如肺胃经，确实有一定的清热止咳的作用，那也是阴虚热盛导致的咳嗽，像嗓子疼、发干，咳嗽的时候痰少，但是它黏咳狠了，还带一点血丝，热很重，那当然就要清热了。那这一类人吃梨子，那当然是比较合适了，因为它对症，你跟他们的情况不一样，你是气虚咳嗽，这个时候你吃这个寒性的梨子，那只会加重，适得其反，要从养阴润肺入手。养好脾胃可以减少生病。中医认为，脾与胃五行属土，是后天之本，气血生化之源。养好脾胃，也就是说，脾胃功能良好，脾主运化功能正常，胃消化吸收功能正常，气血就会充盛，气血充足，人体抵御外邪的功能就会强盛。正气足，这邪不可干，外邪就不容易侵袭人体，生病的次数就会减少。相反，脾胃虚弱，进食少，水谷摄纳不足，脾运化功能失常，气血就会亏虚，就会导致人体逐渐虚弱，抵御外邪的能力下降，就容易生病。如果有任何脾胃相关的问题，欢迎加入我的脾胃改善计划。家里的丝瓜烙啊，千万不要随手就丢了，你把它晒干了，处理一下，这是一味宝贵的药材，能够疏肝养血，通经活络。如果你经常腰疼啊、腿疼啊、抽筋或者睡眠不好，在中医看来，这多半是痰湿阻滞，气血不足，肝气郁结了。我们经病症后呢，取丝瓜络5克，去核大枣3枚，生姜3片，花椒1小把，入水当茶喝，能够疏肝养血，通经活络，都记住了吧？肝有没有向你求救？看看这几条就知道了。中医上有一句话，肝是哑巴脏，就是说肝病在初期往往是没有明显不实的，但其实在肝不好的早期，我们的身体可能就已经发出了求救信号。如果出现这几种异常的情况，你可千万不要忽略了。首先就是经常的胸胁胀痛，也就是说我们两胁肋的部位出现胀痛、疼痛或者烧灼感，出现肝经的循行路线。另外，肝脏这个位置本身也就是在右胁的这个部位，所以肝不好的人经常会有胁肋部的不适，是早上起来嘴里发苦。中医上讲，五脏是相互影响的，肝脏疏泄功能失调就会导致肝胆火旺，胆汁分泌过多，上翻于口，就会出现嘴里发苦。第三是面色发青，中医上讲，肝是主青色的，所以面色发青通常是肝气郁结、疏泄不利导致的。这种与正常的面色相比，面色就会显得暗沉，没有光泽，同时伴随着一些情志抑郁、喜欢叹气、胁肋胀痛、胸闷气短等一些情况。最后是眼睛干涩，肝具有一个储存血液、调节血量、防止出血的功能，可以根据生理需求调节人体大部分一个血量分配，尤其是对外周血量的一个调节，起着非常重要的作用。当肝的血量不足的时候，它不能够濡养眼睛了，就会导致双目干涩、视物模糊，甚至是夜盲等症状。浑身上下多种疼痛，一颗野草蒸鸡蛋，这个野草呢就是灯盏花，农村呢遍地都是。如果你被疼痛困扰了很久，像什么头疼啊、牙疼啊、关节疼，或者是胸痹、心痛、中风、偏瘫等问题，那我下面说这个方法都要听好。可以取10克的灯盏花切碎，然后加入一个鸡蛋蒸熟来一起吃。灯盏花呀，在我们中医里面是一个宝，有祛风除湿、通经活络、解表散寒的功效。它呢为心肝经能调理多种疼痛问题，有点像是风寒感冒、跌打损伤的朋友也可以试试。早上一杯陈皮水胜过万两金。陈皮用对了，能调身体的很多小毛病。今天邵医生分享3个陈皮的实用搭配，总有一款适合你。第一个，陈皮3克，生姜2片，一起泡水喝，可以解表散寒、燥湿化痰，适合整天乏力不想动、手脚冰凉的人。第二个，陈皮3克，黄芪10克，可益气固表、健脾祛湿，像气血不足、湿气重的人就比较适合。第三，陈皮5克，胎菊3到4朵，可以清热解毒、清肝明目，像肝火旺盛、口干口苦、眼睛干涩的可以常喝。这3种陈皮的食用搭配，你都记住了吗？家里炒菜用的猪油调理过敏性鼻炎，很多朋友啊，时不时就鼻痒、鼻塞、打喷嚏，呼吸困难，鼻子像坏了的水龙头，鼻涕怎么擦都擦不完。我是胃寒，我是胃恶，
我俩的症状刚好相反，被我缠上会让你怕冷，喜欢喝鹅水，我会让你上腹部冷痛，有时候还会听到胃里面咕噜咕噜的水声。你要是被我缠上了，我会让你怕鹅，喜欢喝凉水，经常会感觉这个上腹部很烫，像会被火烧一样，吃点鹅的东西会更难受。我呢会让你的大便比较稀，容易拉斗子。我呢会让你大便干结，排便难，2到3天呢才去上一次厕所。我会让你不适饮食，面色苍白，四肢冰凉。我呢帮你骑得多，饿得快，而且呢不容易胖。我最怕你对我温中散寒，我呢最怕你对我清热泻火，都知道了吗？这么长时间呢，我也总结一下，我觉得咱们很多粉丝他非常喜欢在我们的抖音节目里面得到一种非常简单、有效、廉价的一些治疗方法。但是呢，我觉得大家还是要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来进行一个判断，因为确实每个人他有病呢，体质他有不同的地方，有的呢，这个病是属于那种急性的，一下就过去了，比如说感冒；有一种呢，它属于比较轻微的比如说这个轻微的落枕或者说轻微的一些腰扭伤或者说咳嗽临时的。那这个可能很快，但是有呢，它有一些很深层次的问题，比如说又有肾虚，又有咱们的脾虚、湿肾，然后又有一些肝胆湿热或者久郁化热，有一些轻重缓急标本兼治等一些问题。所以这个时候咱们就需要进行区别对待，而且每个人体质也不一样，有的人年轻力壮气血方刚，一下很快就恢复到正常状况；有的年老体弱，有一些他的实际情况可能好长时间效果很缓慢。所以呢，大家看节目的时候呢，也要进行一些自己的判断和一些对自己的情况进行一些分析，然后呢，还是要在专业医生的指导下进行一些用药。苹果的4种养生搭配，调理一身的小毛病。第一个，苹果红枣水能够调理脾胃、补气养血，适合气血不足、体质虚弱、消化不良的朋友。第二个呢，苹果山楂水适合脾胃虚弱、积食、斗志大的朋友。山楂呢能够消食化积，苹果能健脾，一起煮热后能做消化。第三个，苹果加红糖、干姜适合脾虚、斗志大、夜尿多的朋友，可以益胃温中、伤寒止痛。第四个，苹果加玫瑰花枸杞能补肾益精、疏肝解郁，适合爱生气、眼睛干涩、胸内胀的朋友。这个搭配呢虽然简单易做，但一定要经过医生辩证后服用。体检查出脂肪肝，最好简单2招，胜过一堆药。很多朋友体检查出了脂肪肝，就觉得反正四肢不胖，就是呢斗志大了一点，减减肥就可以了，拖着不管。结果下次体检呢，不仅脂肪肝变严重了，甚至还发展成了肝硬化。这简单2招你要记好了，可能实现逆转脂肪肝。第一，花脂柔肝颗粒是专门对付脂肪肝的一线用药。从中医上来看呢，脂肪肝多是因为食物在身体里面堵住了，肝功能失调，痰湿就会堆积在肝脏里面。这时候就需要清热利湿、化浊解毒、祛瘀柔肝。经辩证后就可以用花脂柔肝颗粒来调理。像经常肝脏隐隐作痛、浑身没劲、容易疲劳、容易累，还没有胃口、吃不下饭的脂肪肝患者就很适合。第二个可以取山楂3克、5克决明子煮水代茶饮，适合有脂肪肝、胃口不好、疲乏无力的朋友。容易累是气血不足，入睡难是气血不足，爱掉发也是气血不足，调理就记好这一招，便宜又好用。第一，容易累是气血不足，气血不足时脏腑功能活动会减退，属于疲劳。第二，入睡难呢也是气血不足，血不养肝，肝阳就会扰动心神，从而导致入睡困难。第三，爱掉发也是气血不足，发有血之余，气血亏虚呢就容易掉发，伴随面色发黄、长斑，甚至早衰。这个时候补气血，千万不要再去跟风买一大堆的保健品了、补品了，钱花了不少，气血也没补上来。最好临床一个使用对症药，益血金颗粒，它是少数能调气养血，还能直接补血的国药准字号中成药。里面的黄芪和红枣是补气血的经典搭配，还加入能够直接补血的血红素铁，药食同源的药材，药性比较温和，也不太容易上火。你出门呢包里放几袋，温水冲泡一下就能喝了。用药呢务必请问住国药准字号，你都记下来吗？请你记住口袋里面放一个小香囊，可以调理身体结节。我们中医认为乳腺结节、肺结节、甲状腺结节以及国内肌瘤、息肉、囊肿大都与肝气郁结关系密切，那么可以试试往口袋里面放一个小香囊，或者放在枕头边。香囊里面用到的都是一些芳香化浊的中药，咱们呢取蒙香、佩兰、香附各10克，然后用纱布包起来做成香囊，随身携带经常闻一闻。药性呢以呼吸的方式游走全身经络，可以疏肝解郁，调理身体结节。你们可要记住了，在古代的时候呢，咱们可以用一点麝香，当然了那个就更好了，可是现在麝香你肯定是搞不到的。
能吃吗？为什么呀？没有为什么，就是不能吃。没有为什么，就是不能吃。像你这种阳气不足，但又不是特别厉害，我其实很反对吃药的。你说的吃药有没有用呢？那当然是有用，但有的方法比吃药要好，又不要钱。你干嘛非要吃药呢？你比如说晒太阳，这就是一个补阳气的好办法。你想想，有太阳的地方，生命才能繁衍；没有太阳的地方，冰天雪地，寸草不生。这是大自然的馈赠，纯天然的，又没有防腐剂。Nice。人体的能量都来源于大自然。这个药当然你是可以吃的，但平时也要去晒晒太阳，亲近一下大自然，不比喝中药强多了。哪个舒服你肯定知道啊。请你记住，夜尿超过3次，3件的小果子呢煮一煮。明明睡前没怎么喝水，但是一到睡觉的时候，尿意就来了。晚上呀，来回跑去趟厕所，好不容易睡着了呢，就是被尿憋醒。平时呢，还会有腰膝酸软、记忆力减退、耳朵嗡嗡响的症状。从中医上看呢，多半是因为肾气不足了。肾与膀胱相表里，这个肾气亏虚这个膀胱的气化功能就会减弱，就不能固摄尿液了，夜尿的次数也自然就变多了。这种情况我们可以取6克的附分子代茶饮，这个固精缩尿、养肝明目，你都记住了吗？你把磨牙煮水喝，消食又健脾。如果你平时总吃一些生冷、油腻、辛辣、刺激的食物，一会暴饮暴食，一会又没了胃口不想吃，都会对脾胃造成一定的损伤，影响脾胃的功能，导致气血生成不足，从而引起脾胃虚弱的症状。教你煮上1碗水，消食化积，益气健脾，用草磨牙、神曲、焦山楂、陈皮一起煮水喝，适用于食积不消、脘腹胀痛的人。你记住了吗？女性肝不好，简单2个方子煮鸡蛋。肝不好的女性看起来就比同龄人更加显老，脸上爱长密密麻麻的小斑点，头发也是一抓掉一大把。中医常说，女子以肝为先天之本，春属蒙，对于人体熟肝是养肝护肝的黄金时期。今天给大家分享2个养肝的小方子：第一，白芍、香附各10克，陈皮6克，一起煮鸡蛋，能疏肝理气、养血柔肝，适合肝郁气滞引起的脸色发黄、长斑、嘴唇发白的人。第二，煮当归、枸杞各10克，红枣3颗，一起煮鸡蛋，可以滋补肝肾、养血安神，适合肝血不足引起的头发发白、干枯掉发、眼睛干涩的人。这2个小方法你记住了吗？我是老梗，我是新梗。我们在发病前呢，至少1周给你们打个招呼。出现这些症状时，一定要及时就医。我的招呼师呢，会让你忽觉得头晕、手脚麻麻的，很东西呢不清楚。虽然1天内会慢慢好转一点，但是过一段时间又会突然冒出来了。我的招呼是让你左边胸口头发疼，呼吸呢不顺畅，疼痛还会从肩膀一直传到前臂，甚至还会有牙疼、胃疼，吸油也不管用。我急性发作的时候会出现恶心呕吐、手脚歪斜、言语障碍、肢体麻木等等。我急性发作时会出现心前区的疼痛、发恶、出汗、血压迅速下降等症状，对持续时间呢超过半小时。对付我一般要用溶栓和动脉曲栓，可以打通血管。对付我一般用介入治疗，通过导丝将支架或者球囊送到冠状动脉进行支架植入或者血管扩张。红枣煮水的5种搭配，女生每天回味，补气又补血。红枣大家都不陌生吧？根用它就有补中益气、养血安神的作用。今天给大家分享它的5种搭配，不仅好喝，还很养生，尤其是气血不足的女生，每天都可以煮1碗来喝。第一个，红枣搭配枸杞和桂圆，能补气养血、滋补肝肾。像气血不足、面色和嘴唇苍白的女性，可以每天喝上1杯。第二个，红枣加当归，能够活血调经、润肠通便，适用于气血不足、月经不调或者是经常便秘的人。第三个，红枣加陈皮，有益气健脾、燥湿化痰的功效，适合脾胃气虚、湿气重的人。第四个，红枣搭配枸杞、菊花，能清肝明目。像是平常眼睛干干的，看东西总觉得模糊、有重影或者嘴巴发干的人，试一试。第五个，红枣加生姜和红糖，能补中益气、散寒，适用于脾胃虚弱、有一点冷风、胃就难受或者风寒、经常痛经的女性。你学会了吗？苍天对你在呼唤，一座山翻过一条河，千山万水无寂寞。你来过，年华被传说，百度卷不掉落。雾蒙山连着山外山，月光洒下的圣水。
谁跟你说早上起来一定要喝杯水的？你不是看别人这样说你就这样做啊？像你这种寒性体质啊，早上起来你人是醒的，只是脾胃还没完全醒呢。水啊是阴性的，你要是起来呀，咕咚咕咚一大杯喝下去，那就阻止了脾胃的阳气啊，这样一整天呢脾胃都没办法正常运化。你要是起床口渴啊，喝个1-2口，润一下嘴巴就可以了。毕竟脾胃啊，它也像一朵娇嫩的花，需要阳气吧，不能一大清早的你浇上一盆凉水上去，那怎么能养好脾胃呢？实在是想喝，你可以早上炖一点姜汤水来喝嘛，你回去喝记好了。I wanna hold them like they do in Texas, please. Fold them, let them hit me, raise it, baby, stay with me. I love it. 春天常做一个动作，疏肝补肾又安神。这个动作呢，就叫握固。就像我这样，把拇指指尖放在无名指的根部，然后用其他的4根手指稍微用力把大拇指握牢。中医认为肝主握，肝经会从无名指的根部经过，也就是肝魂关窍之所在。另外呢，肝肾同源，肝魂归位，肾经也能更好的通畅，有安魂定神、固摄精神、收摄精气的作用。所以呢，春天一到，不管是上班还是上学，只要手是闲着，就可以握固上1到5分钟。红枣3个搭配，饮食呢一定要记好。如果是气血不足、浑身乏力不想动的，可以用红枣加桂圆、枸杞一起泡水喝，能够补气养血、滋补肝肾。如果是脾胃虚寒，总不想吃东西，又喜欢拉肚子，或者是宫寒呐、宫经痛的呀，或者后面的打滚，可以用红枣加上几片生姜、红糖一起泡水喝，可以补中益气、温中散寒。如果是肝血不足，总觉得眼睛又干又涩，夜晚呢又睡不好觉，可以用红枣加上菊花、枸杞一起来泡水喝，补气血的同时啊，还能养肝明目。你可要记好了。别补了，别补了，你这个脾虚啊，补多了容易上火的。我告诉你，白开水加4个乌，补脾虚还不容易上火。这个小方子也要记好啊，因为你除了脾虚，还有阴虚火旺这个体质。我们可以取黄芪5克、西洋参5克、麦冬5克、陈皮5克，煮水代茶饮。当中的黄芪、陈皮能够健脾益气，西洋参、麦冬呢养阴益气，4味要合用，西阴双补的功效。回去后啊，可以试一下。你是不是睡前就想上厕所啊？一趟一趟的就睡不着？你是不是睡着了之后还总是被尿憋醒？对，一天也得起4、5次。你是不是还有腰膝酸软呢、小便清长这些问题呢？对，都有。你这个肯定就是肾虚了。记好2味药，泡水喝，取上金银子10克，能固精缩尿；枸杞呢，取上6克，来滋补肾阴。2药搭配，煮水20分钟再茶饮，就适合你这种肾气虚、夜尿多的人来用。回去记得好好用啊！你怎么10月份就这么袄子穿上啊？主任，我一到车边就手冷脚冷的，冬天更是难受，那被窝一晚上睡不着。你看你这个嘴唇跟脸一样，都白得很，人看着无精打采，这个身材我看又淡又白，你这气血不足了，阳虚很明显啊。这样我给你开个方子啊，你每次经期结束之后，用5克的当归切片，再加15克的黄芪，再放2个鸡蛋进去一起煮，煮熟之后呢，把蛋壳给敲碎，继续再煮个10到15分钟。鸡蛋啊不要煮太久了，后面打个小火就可以了。你要觉得不好喝啊，加一点红糖，味道会好一些，就适合你这种气血不足和阳虚的。你说，坚持多煮几次喝啊，不要不当一回事。我就是躺在床上怎么都睡不着，老是心里想事儿。还是心阴不足，食欲过度，伤好心阴了。哎呀，你不用担心，写个方子啊，就简单的3味药：百合15克、淮小麦30克、枣仁15克，它们有养心安神的作用，就放到热水壶煮水喝。喝完之后，壶里还可以加一点水，再来煮一煮，就适合你这种心阴不足的失眠。坚持3周左右啊，再来看一看。
夏天湿气重，陈皮泡水喝。尤其我们南方地区，夏天不仅炎热，而且湿气也重，而这个时候就可以泡点陈皮。陈皮啊，有理气健脾、燥湿化痰的作用。给大家分享几个陈皮泡水的搭配啊，记不住点赞收藏起来。第一，陈皮加菊花，健脾燥湿，清肝明目，适合湿热互结症的人群，常见口渴、不欲多饮、大便泄泻、小便导黄的情况。第二，陈皮加山楂，能健脾开胃、消食化积，适合饮食极致的人群，特别是夏天天气热没胃口，那这个水呢，酸酸甜甜的，还比较可口。第三，陈皮加荷叶，能健脾行气、消除化湿，适合夏天常见的暑湿症，常见有口渴、尸体困重、关节酸痛、心烦面垢、汗出不彻等情况。第四，陈皮加茯苓，能健脾利湿，适合脾虚湿肾的人群啊，这些人呢，常常四肢沉重，身体困倦。第五，陈皮加黄芪，健脾益气，生阳固表，适合表虚不固的人群，常常有自汗、怕风、脸色苍白的症状。你都记住了吗？关注我，分享更多的中医知识。5种生活习惯容易让语文损失阳气。《黄帝内经》中说：“阴成形，阳化气，阳不足，百病丛生。”而如今呢，生活中很多女性不知不觉就因为不好的生活习惯而损伤了自己的阳气，尤其是最后这一种。首先就是露脚踝，脚踝这里有一个三阴交，是肝脾肾3条阴经总会之处。如果此处受到寒邪侵袭，就会同时伤及肝脾肾这3条经络，所以选择裤子的时候要选择长一点，要能盖过三阴交。第二就是早上起来洗头，早晨起来阳气相对比较弱，这个时候就应该保护阳气，使它顺应的生发出来。如果您早上洗头了，记得一定要把头发吹干，用电吹风。第三，吃太多的水果，有的人为了减肥，每天就吃一堆寒凉的瓜果，时间久了脾阳损伤，寒湿内生。第四就是大晚上跑步，晚上阳消阴长，吃完饭散一散步，就可以让阳气得到收藏。一阵剧烈的运动，阳气得不到收藏，所以呢，最好换成晨跑，要顺应天时，与太阳一起生发。最后，最不好的一点，很多女孩穿露脐装，肚脐在中医里叫神阙穴。我们说神阙通5脏6腑，为元气归张之根，本来就怕外泄，你还大门敞开。背部对应神阙的部位叫命门，命门是指生命之门户，为元气之根本，所以啊，这个部位应该重点保护，而不是袒露在外面。第1节排清楚，第2节盖云门，第3节开胸腹，第4节开膻中，第5节开肺结。大家一定要记住，我们拍这个是不打不人的。反酸胀满多气失和有问题，少阴生焦里短饭可以服用保和丸，反酸胀满都可调，1天2次，别太多，有了缓解就停药，还有问题就找邵医生，邵医生推奔来帮你。可是脾胃虚寒比较严重呢，那些寒凉的东西完全不能吃啊，要少吃是吧？不是少吃，是完全不能吃。我跟你说了，具体有哪些呢？包括绿豆啊、野菜，基本上市面上你看得见的这些野菜最好都不要吃。再一个就是水果，像香蕉、柚子、梨子，这些都是寒性的。那我用热水泡一下可以了。你别再说用热水泡了，泡了它也不行啊。像苹果、橘子这些，尽量饭后吃，把它煮热了再吃。我等下给你写个表，拿回去对着看。如果你想吃一些虾呀、螃蟹这些，要配点生姜一起吃。还有就是绿茶，这个就不能再喝了啊。至于那些冰淇淋啊、饮料，你就不要想。
刘畊宏挑战花式本草纲目。跳，这个你们还没练到。各位，好了。你妈整天让你多喝热水，这可不是一句废话。凉水在中医里面属于阴寒的东西，阴血之物。你经常喝凉水吗？每天都喝，是吧？家里饮水机的凉水，外面买的矿泉水，这都是凉水，都是阴寒之品。你长期喝这种东西，人的脾阳就会受伤，脾伤了，运化功能也跟着失调，营养物质不能及时代谢，整个人体代谢功能就会发生紊乱。中医上这叫生成了痰湿之邪。为什么你喝水都长肉啊？本质上他喝了凉水，伤了脾胃，有了痰湿之邪。你老说你减肥减不下来，那不是脾胃功能好，恰恰是脾胃功能受伤了，弱了，该运走的东西运不走，都留在身体里面，这就叫虚胖。所以说到底还是要先补脾胃，去痰湿。我们的胃病有胃寒和胃热两种类型，一点冷的都吃不了，一吃就拉肚子、胃疼、胃胀、手脚冰冷，这些都是胃寒的症状。我们中医上有个方子叫凉附丸，凉就是指的高良姜，这味药材啊是起到一个温经散寒的作用。附呢，那不是附子，是相附，理气的一个常用药材，热性药加理气药，用于因胃部虚寒引起的胃疼、胃胀、腹泻都有一定效果。而胃热的症状大都表现为口干口苦、口臭、便秘等，也有一个好方子，名字也很好听，叫玉女煎，里面有熟地黄、牛膝、石膏、麦冬和知母5味药，最关键的一味药就是石膏，性大寒，在很多清肺热、胃热的中药里都能看到它的影子，针对胃火旺导致的一些口腔或者睡眠问题都有一定效果，大家可以在中医辩证后指导下用药。你不要再吃梨子了，乱弹琴。吃梨子？是啊，你咳嗽就抱着梨子啃，这怎么能行呢？太寒了。不是说梨子可以止咳吗？你听我说完。梨子如肺胃经，确实有一定的清热止咳的作用，那也是阴虚热盛导致的咳嗽，像嗓子疼、发干，咳嗽的时候痰少，但是它黏，咳狠了，还带一点血丝，热很重，那当然就要清热了。那这一类人吃梨子，那当然是比较合适了。因为它对症，你跟他们的情况不一样，你是气虚咳嗽，这个时候你吃这个寒性的梨子，那只会加重，适得其反，要从养阴润肺入手。如果你常年拉肚子，那必须要警惕了。中医认为，经常腹泻的病机有这几种：一、脾胃虚弱，有的人吃完就想排便，大便不成形，还夹杂着不消化的食物。中医称为顽固不化，患者还感觉浑身无力，齿痕比较明显。第二，脾肾阳虚，这类患者经常在凌晨时分肚子咕咕叫、腹痛，然后上厕所大便不成形或者溏稀，又称为五更泻。第三，脾胃虚寒，一吃凉的就拉肚子，大便稀薄如水，同时还手脚冰凉，寒气比较重。第四，肝气盛脾，这类腹泻跟情绪有关，一感觉到紧张、生气就想拉肚子，还觉得胸口堵得慌，这要以疏肝健脾为主，找准病机再针对用药，这样才能好得快。因为有大毒的药材却出现在很多的中成药里，附子你或许也吃过，这是一味常用的温阳散寒的药，药性大辛大鹅，它是乌头的子根，有剧烈的毒性。《神农本草经》里就把附子列为多毒不可久服的药，并记载其有堕胎的作用。但是附子的有效成分也恰恰是它的毒性成分，它是一种生物碱类化合物，所以我们在入药前就会进行严格的加工，尽量降低它的毒性。除此之外，它的大辛大热的药性也非常有用，像治疗脾胃虚寒的附子理中丸，治疗肾阳虚弱的桂附地黄丸，都是起到一个温经散寒的作用。听到有毒不要太过担心，我们医生都会给你合理的使用。李东垣的《脾胃论》里面有一句至理名言，叫百病皆由脾胃衰而生也。对于脾胃来说，有时候不做什么比做什么更重要。那么关于脾胃有哪些是不能做的呢？有5点。脾胃最害怕一、寒凉之物，这个冰的冷的东西往往第一个引起体温，进入了我们的脾胃之后啊，就需要消耗身体里面的阳气来温暖它。如果长期吃这些生冷的东西，就容易出现脾肾阳虚的症状，表现为心寒肢冷、腰膝酸软、腹中冷痛、大便不成形等等。而女性则容易出现痛经、宫寒等症状。现在很多人都崇尚水果代替主食，觉得更营养健康，其实这也是错误了。《黄帝内经》里面说五谷为养，
五谷为主。如果只吃水果，一方面它只是，另一方面它也是属于生冷。对于脾阳不足的人来说，不但不能增加营养，因为它运化不掉。再一个，这些生冷的水果吃多了，它也会加重脾胃的负担。二，无沤不欢。中医上讲，沤生痰，当这个沤吃的太多，脾胃代谢不了多余的脂肪，就会慢慢的堆积在体内，不消化引起积食，导致体内津液代谢失常，产生痰浊，出现这个脾虚。所以在饮食上要注意了，荤素搭配，主食和青菜都不能少。三，饮食不规律，特别是吃东西的时间颠倒了。什么意思呢？根据中医子午流注的理论，早上7点到9点是胃经运行的时间，这个时间段你就应该吃早饭。9点到11点是脾经运行的时间，就是它帮助我们运化营养的时间。就像人一样，工作的时候你不给活他看，他休息的时间你让他加班，长时间工作效率、身体健康都有影响。是狼吞虎咽。说到这个，就不得不提我们的药王孙思邈，他就特别推崇细嚼慢咽，一直活到了141岁。老老恒言里也说到，入胃有3化：一火化，烂熟也；二口化，细嚼也；三腹化，入胃自化也。简单来说，就是吃东西要煮熟嚼碎再消化。所以我们经常说，牙齿是为胃打工的，把牙齿的活都交给脾胃，自然就会加重脾胃负担。重口味。内经早有记载，食物有5味，酸苦甘辛咸，而5味对应5脏。吃得太甜会使脾气濡滞，胃气薄弱；吃得太过辛辣辛热，就容易产生胃热，灼伤胃阴。脾胃论里是这样说的：饮食不节则胃病，胃之病则脾无所禀受。就是说，不好的饮食习惯最容易引起胃病，而我们的胃不好，脾就没办法承受这个负担。改掉这5个坏习惯，长期坚持，对脾胃肯定是有好处的。想要养好脾胃，平时肯定要注意饮食，要知道什么能吃，什么不能吃。第一个，寒凉的东西肯定要少吃的，为什么呢？它伤阳。说到这个，我发现很多人对这个寒凉的理解都过于片面，特别是病史很长的病人。什么叫寒凉之物呢？首先，字面上理解就是温度比较低的食物，比如冰淇淋、冷饮、冰水果，这个大家都知道。我们人体正常的情况都是恒温的，这个冰冷东西吃进去以后，就需要脾胃的阳气来温暖它，来抵抗或者是中和这个寒凉之气。如果你本身脾阳不足，是一个虚寒的状况，那么这股寒凉之气就会伤害我们的脾胃。第二个就是食物的性味属于凉性或者是寒性，例如西瓜、香蕉、梨子、柚子等等，这一点就容易被忽视。特别是脾胃虚寒的人，想着吃一点水果不影响，其实性味寒凉的食物也要少吃。除了忌口寒凉的东西，黏腻不好消化的东西也要少吃。常见的像糯米、年糕、汤圆等等，这些就属于性质黏腻的食物。另外像韭菜、南瓜、玉米等等，这些食物它不好消化，吃多了容易影响脾胃的运化。饮食上的调整是一个方面，情志的调节也很重要。像发脾气或者紧张、脾势过重，容易影响中焦气息，伤及脾胃。总结起来就是好好吃饭，好好休息，开开心心的，不做那些伤脾胃的事，这样就能从根本上预防脾胃疾病。传说有个魔仙堡，有个女王不得了，每个魔仙的他知道，都盼望世界更美好。变大变小真奇妙，一个咒语一个符号，一不小心就会一团糟。我不要再吃梨子了，乱弹琴。吃梨子？是啊，你咳嗽就抱着梨子啃，这怎么能行呢？太寒了。不是说梨子可以止咳吗？你听我说完。梨子如肺胃经，确实有一定的清热止咳的作用，那也是阴虚热盛导致的咳嗽。像嗓子疼、发干，咳嗽的时候痰少，但是它黏，咳狠了，还带一点血丝，热很重，那当然就要清热了。那这一类人吃梨子，那当然是比较合适了，因为它对症，你跟他们的情况不一样，你是气虚咳嗽，这个时候你吃这个寒性的梨子，那只会加重，适得其反，要从养阴润肺入手。水果都不能吃吗？为什么呀？没有为什么，就是不能吃。没有为什么，就是不能吃。今天给大家讲一个脾胃病中用的比较多的方子——治菌子汤。治菌子汤是由人参、白术、茯苓、甘草4味药组成，人参、茯苓、白术各9克，甘草6克，
能够益气健脾、行气化滞。现在很多都会用党参代替人参，作为日常使用没有太大问题。但人参补气的功效更强一点，具体用哪一种要看病人的病情和医生辩证后再来决定。四君子汤主要用于脾胃气虚，导致了面色萎黄、语少言轻、气短乏力、食少便溏、舌苔淡白。大家如果也有这些症状，欢迎收藏一下。我是邵耀明，关注我，一个爱民的老中医。冬吃萝卜，夏吃姜，然后在夏季这个阳气非常旺盛的时候，我们可以利用这个季节的特点进行一些保健和一些相关的治疗。马上就要到我们传统的三伏贴了。这个利用在三伏天阳气最旺盛的时候，对一些相关的穴位进行刺激，来治疗一些寒症，治疗一些慢性病，都是有不错的效果。今天不跳舞，正经讲科普。我是中医邵耀明。中医认为正气不足是脾胃虚弱的根本原因。脾胃虚弱是怎么感觉呢？你多吃一口饭都觉得胃胀想吐，大便失常，舌苔也会变成黄腻，水反为湿，谷反为滞，湿和滞时间长了就会生出热，这就是湿热。其原因主要有3点：一是脾胃功能本身就有问题，容易被外邪侵入，湿邪伤脾，燥邪伤胃，导致气机失常，形成湿热。第2点就是饮食不节，饮食自备，脾胃来伤。就是说无规律的肥甘厚味的食物很容易生湿，伤害脾胃，像烧烤、火锅等大灰大油、蛋糕、甜食或者大量的水果，吃多了就会引起食滞、湿阻、气滞等症状，时间长了就会化热，形成湿热。第3是情志阴收，脾在志为湿，湿则气结，情志不畅，就是说你想的太多，思虑过重，就会影响肝的疏泄功能，肝湿疏泄就无法调畅气机，脾胃升降失调，脾湿健运生湿，湿郁化热也会形成湿热。那我们针对脾胃湿热怎么调理呢？首先要避免辛辣刺激的食物，要忌酒，另外再配合健脾、清热利湿的药物，例如半夏泻心汤加减，也可以清热化湿、理气和中为原则，通过饮食来进行调整，比如1里红豆粥，大米、薏米、红豆1:1的比例，进行熬制之后饮食20天以上，也可以炖一点冬瓜汤，连皮的冬瓜加水炖食即可，这些都能对脾胃湿热有一定的帮助。你情况还好，想吃中药调一下也可以，但是不要以吃药为主，自己要把身体锻炼一下，年纪轻轻的是吧，活动一下。我之前就是搞健身的，当时身体那是最好的时候。是啊，就是这个道理啊。脾主肌肉，你身体强壮，脾胃自然强健。脾虚的人就是倦怠乏力，没有劲，肌肉不多，脂肪多，整个人都是虚胖的。你底子还是比较好，再把自己的身体练一练，没有太大问题，好吧？